那还有啥事儿？都没人了，快走吧。我是整完了，我现在走了。快走吧，快走吧。我走了啊。哎呀，你也走吧，现在天黑太晚了。快走，快走吧。不是你这些活你整完，明天你再走呗。不是真的，要你走吧。那我走了。希望你的学习状态，头悬梁锥刺股。啊！这不要脸，怎么能睡觉呢？太可气了！啊！我很喜欢这个。实际上，你的师生关系。老师，虽然你没有说，但我已经给你准备了你这一年所需要的资料，再给我推荐20个书吧。我希望这个战士能够。实际上，我不能再控制我想不要抽胸。你的经济管理。早饭是3块5，加上午饭是6能不能接我？好嘞。然后晚饭是12个。实际上，人家天猫说是一次入坑所有眼光，还拿左上角准备了惊喜，真给你们浪费。你妈眼中你永远都是大小伙子。Round 1。啊，吃不了了。大小伙子吃这点饭，吃点面跟没小鸡蛋似的。Round 2。儿子呀，我的大头洗衣机好像坏了。我哪会修洗衣机呀？我你个大小伙连洗衣机都不会修，你好意思说你上我大学吗？我收破烂了，收破烂嘞。Round 3。哎，你过年去哪儿买衣服？不知道呢，还没想好去哪儿。哎，买衣服去哪儿呢？哎，三沙。大小伙子买衣服怎么那么费劲？我这买衣服就去海澜之家呗，多好看的，还是多绒的。还是挺好看的啊！谢谢妈，质量挺好的，应该能穿5年。我太难了。不是，不上衣，能不能不要联系我？什么臭烂瞎东西！你要干嘛？我告诉你，这哪都是监控。我狗呢？